天父，诶，在听这大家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我爱国的弟兄，大家新年恭喜。无迄个新年感觉哦，就是咱的日子爱换。啊，我想咱的心嘛着爱换。若无对即马到春节的中间，毋把咱的心会当换起来，换做新。今仔这个圣经十个重心，就是讲，所以人那是基督，那点是基督，就是最新创造的，旧的代志已经过去，大拢变成做新的，旧的代志已经过去，大已经变做新的。好影啦吼，有诶是真正过去啊，都是咱诶即个内底，刚才旧诶代志，也未过去，也未甲退起来，也未甲断去。伫遮保罗所伫甲咱讲诶，讲世界甲上帝关系内底有一个隔，啊，迄个隔就是罪，啊，迄个罪若拄去。都有新的、新的节、新的代志。迄、那个罪，哪家是无拄去，你无法度通变做新的，就是因为迄、那个甲就是罪，甲咱要相隔。我细汉的时阵，啊，因为我上大啊，我这，我老母就我呐教我教姐姐迄个家事的代志，其中一项就是。爱天补天，啊！你知影讲战争的中间吼，无新的衫通穿买，无新的布通做衫，啊！所以着旧的来补个补。啊！你伫咧补的时阵吼，你有针也有线，那是你甲针针啊甲填落去到底吼，甲卡天都医袂当好去填。若不讲，你就爱拍甲。你若拍甲，啊，迄、那个线到遐，伊就甲你切掉咧，互你下迄个线当进前，搁填。迄、那个甲，做囡仔时阵想讲，迄个甲有路用。啊，后来前下，啊，讲老母甲讲，你前下。就爱拍架，啊！你要拍架的时阵吼，有两款的架，一款是死架，啊，一款的是活架。啊，你若甲张好势活架，你要套的时阵，你甲揪落去就当套；你若甲拍死架，你就无法度通套，但了规点钟才能套。四甲、五甲，啊后来，父母就甲阮讲好，恁即马开始每礼拜发零用金，互恁通开钱。一礼拜偌济要挂袂记啊，总是也无真济，总是也袂使讲伤少。我就开始。会晓想讲，什么物件通买，什么物件唔通买，啊！你什么时通买，什么时唔通买？阮后来就学讲，世界的人吼，有迄个钱该拍夹的啦，啊，有真侪个世界的人吼，就是有入无出，啊，是讲伊的态度，就是讲入较侪就好，多多益善，都是出袂使。来，迄款的人讲啊，讲钱拍夹，啊，毋是干呐拍一夹、拍两夹、拍十夹，啊，人若要来甲你鼓舞，讲叫你做奉献，叫你做做世界好事的时阵，啊，一夹一夹掏袂出来，到尾啊，就讲我无要奉献，我无要帮助世界啦。
咱但是我细汉的时阵，我你出去要爱做什么代志，还是讲买什么物件？啊，但是就是干那一项物件，还是两项物件，无一定拢会记。啊，就甲拍卡，讲这个卡是要做什么，第二个卡是要做什么。啊，亲像安尼做一个出差，啊，迄就是话啦，有当下咱的。人生的内面，迄个角，有当下就是要予咱记得讲，咱有过什么，咱就爱想什么，还是就爱做什么。世界有真济角，毋是迄个看会到的角，就是伫内底，予你看袂到的角。啊，我的角是，他拄仔已经有讲，多，都是多。伊迄个内面有包含亲像啥物，我分啦，扣分迄个分，啊有怨啦，怨叹迄个怨，啊后迄个道，即道迄个道，遮个拢是咱的心内个，咱啊带遮个，一世人拢甲咱带分啦、怨啦，啊甲道吼，你个一世人。无法度通食做自由的。他拄仔保罗在讲的，就是讲，基督若来点伫恁的内面，恁就食做新的嘛。啊，就是将迄个角，基督要甲咱堵起，啊，迄个时阵，恁才会当食做新的嘛。咱常常有听伊咧分万品迄款的故事。啊，上届第一代表的就是圣殿的头起先就已经讲到，兄弟啊，万幸，解恩，万幸的小弟阿伯，啊，迄个万幸的结果是啥物？结果就是开始啦。所以圣殿的内面头一个杀人案件，就是兄弟解恩害迄个阿伯。迄、那个角，那迄个弯形，那无头，解恩就是只有一个方法，将伊兄弟解害了死。啊，弯，咱有听济济迄个弯的迄个故事，上帝找迄个撒母尼大神设立所有做。啊，扫罗做王真好，伊还袂做王的时阵，也不较好。做是做王了后，后来伊的做王的风度，做王的成果无好。上帝就阁叫撒母尼来设立新的要来将来的王。后来扫罗听到大兵讲，特别接伊的。伊个亏，啊是讲特别降伊个地位，伊就怨大笔。伊在当艰苦忧愁的时阵，大笔站到弹琴，啊，就甲伊安慰，还互伊解愁。总是扫罗原来唔放，后来就开始起兵，啊，要找看大笔伫倒位要甲杀回死。那是怨。哎，我的角伫咧所落内底，伊迄个角若无透出来，永远就无法度通真做一个自由的人，还是讲真做一个迄个好的人，还是照上帝旨意行的人。弯道迄个道，咱听来迄个约瑟的故事，十个兄，看讲伊的小弟。食到做梦，啊做梦，逐摆做个梦，拢是伫高声约瑟，啊伫电梯底下行过，连伊个爸母也是拢算做讲是尊重即个约瑟，所以伊就甲迄个道心，真够啊有一摆机会到个时，就将约瑟家卖对埃及去，
你一年才行一个界，都爱到当时才会透呢。就是到在约瑟做宰相，啊，因这兄弟拢伫约瑟的面前，甲伊拜讲大人啊，甲阮用阮，甲阮赦免。啊，迄个时阵，到伊的老爸过身，伊的全家族才搁再会的时阵，约瑟甲伊讲，我毋是上。恁前的意思是派作是上帝的意思是好，要保全咱遮人的性命，亲像今仔日到迄阵，遐兄弟才将迄个甲甲伊偷袂开。比较六章第八节有咧讲，上帝爱咱人做甚物，讲爱咱献济济只牛，还是讲献济济炖的遐油，还是花遐精神。我上帝对遐拢无实在趣味。上帝爱趣味，爱恁行的是啥物？讲就是恁爱心存怜悯，你行公义，心存怜悯，甲上帝相合。啊，而且就是说讲，咱伫这地面上所着爱有的，咱的人生的目标。啊，是讲咱的教会的目标，啊，是讲咱在信徒的目标，就是伫迄个行公义、心存怜悯，啊，甲上帝相合。啊，你咱就无有迄个甲，甲咱治疗咧，咱就有法度通做上帝的器具。咱大家拢伫咱的就无看着讲。我伫顶个月啊，送出我的大汉后生，啊，伊过身的时阵，因为是真不然，啊，所以阮也无准备，啊，阮看讲伊的我的媳妇伊的太太也无准备，啊，阮原来想讲可能我的后生也无准备。啊，所以我伫撞色的时阵，那是就有一个真大的迄个舞台。我想讲，啥物人要邀伊，我是无阮的媳妇，现在来邀伊，阮到底阮的家族的内底啊，有迄款的我邀伊的心，啊是咧讲啊，这毋知是迄落计划杀人，啊毋是心思想干迄款的。后来才知，讲我的这个大汉后生是狂恐啦，今年结婚，啊，讲伫二狂一时，就是经过六年以后，将我迄个厝，啊，甲伊因故讲地，讲甲我的媳妇合名。啊，其实迄个厝，就是我甲牧师娘两个人一世人所住的，啊，一世人勤勤俭俭，啊，将迄个厝改拢改完成迄个拢改达标，啊，所以完全拢无欠什么钱，都是我这个后生伊即个爱讲。要爱借钱，啊！要爱投资，要爱做啥物？讲甲阮交涉，讲爸母，请恁将迄个恁的所有权全咧付伊。啊，阮做爸母的人，日本咧讲，爸母就是有迄个乌鸦巴架吼，讲爸母安戆大，啊，阮就请过来。啊，伊家己的所有权。啊，到自控控爸的时阵，哇！到自控一姐的时阵。伊也无想别项，爱做夫妇啊，所以就连名。啊，这忽然死去，我就知影讲，哎，无采阮夫妇一世人欠下遐房地产，拢就安尼，因为丈夫死去，所以归伫阮迄个媳妇的手。所以我的心内就真悲白，真压榨，啊，真生气。你讲阮这囡仔怎办？
你说那这新妇的啥啥结果？后来，我一点丧事办了，我夫妇就倒转来台湾。后来才听着讲，我这我这个后生，甲郑医师同名啦吼，无同字。伊伫2008有写一张遗书，啊，迄个遗书的内底，讲啊，大家家庭讲夫妇呐，结婚了后一半是啊，夫妻呐一半是啊，伊家己的。啊，伊迄个遗书的内面写讲一项，都是至少有几项，讲伊的部分的房地产。要予我甲我孙女7个孙，予伊过去。我听到这个消息了后，所有迄个感，所有迄个受气万念拢消融，因为我迄个媳妇有迄个义的心，也有迄个疼的心。讲到这个，我个后生死掉，至少嘛得按宗教伊所听。啊，遵照伊所爱，啊，毋盲会当成迄个代志。这就是我伫感觉讲，我个家庭个一个角，啊，去透起来。啊，就是对倒个透呢，就是耶稣基督个行。我迄、那个当然是真正好个基督徒，真正虔诚。啊，娶即个媳妇，我就是讲伊无啥物。信仰就是伊原来真好的信仰，就是有至少公义的心、疼的心，啊有要甲上帝相甲行，伊款的决心。啊，所以我咧烦恼、怨叹，还是所有的迄个感，就安尼透去。耶稣基督入伫我咧家庭的内面，啊，我咧家庭就变成做新的，旧的代志过去啦。就要孝敬人，养新人。那是今仔日，我爱甲咱搁一款的心想的代志，就是讲，咱得讲，干那基督徒才会当得到耶稣基督的欢喜，啊，甲干那基督徒才会当伫真正的意思得到救恩。是真侪，迄个圣经个内面在讲，要爱得着就是只有我个耶稣基督。这是搁一方面，就是搁一个圣经，但就是讲，伫这保罗不是在讲，讲伫咱还搁做罪人，伫咱还搁唔捌半项，啊，伫咱还搁得万年个时阵，耶稣基督已经将恩典予咱。啊，我伫无偌久以前读到一个新约的学者写的迄个注解，在讲起迄个马太25章，伊啊在讲耶稣在甲因做一个譬如讲，当迄个末日主过来的时阵，主要将迄个世界的迄个人，甲伊亲像山羊。甲绵羊甲伊分开，啊，山羊就是会受到主的迄个责备，讲我枵的时阵，恁无给我吃；我躺地，恁无给我穿；啊，我拄着艰苦困难，恁无得给我方便，无得插我，所以恁就受冤枉的迄个刑罚。啊，对绵羊，伊讲我枵，你给我吃；我嘴干，你给我啉；我拄着困难，你甲我帮助。啊，我伫家里，你来甲我谈。所以，恁会得到迄个永远的福气。啊，自家就是在讲迄个耶稣基督。在讲，譬如在讲这个世界的话，这个信徒，啊，这个信仰的叫 M.T. Wright， 伊讲什么？
伊讲，迄毋是得知，干阿基督徒毋是基督徒啦，只。伊讲，世界落尾的时阵，底下都世间人拢总要受这法，拢总要受信服。遐个无贪主的子弟的人，就是讲遐个行不义，也遐个怨恨，也遐个一直继续犯罪，拢无得准贪主的子弟，遐个就受永远的这法。就是遐个虽然无一定伊是用基督的名，但是因若是会当行基督的旨意，照基督的款式，会晓听人、怜悯人，啊，会晓行公义，也会晓办人遐个作事，安尼因也要得到主的接纳。我感觉讲，伫咱即款即个时代，搁伫咱即个文化的内面，这个解释也是我感觉讲是有合主的旨意的解释。即摆的选举，我的户口伫台北，所以我来去甲人投票。我所投的人有选的。伫伊伫竞选的时阵，即、这个我问的，伫竞选的时阵。伊所讲的济济话，亲像迄个传道者，亲像牧师伫讲台底讲的话，哎，讲真济，讲咱要爱三个人再建设，啊，三个人拆迄个万年的树，啊，来三个建造新的厝，啊，大家拢要爱为着咱的囝，为着咱的孙，肯唔嘛？啊，这。我听的时阵，感觉敢若欠讲一个基督，踮伫台北，安尼来听，出个代志，拢是亲像迄个讲道者伫讲的讲。我感觉真受感动。虽然伊无信基督，爱嘛伫迄个大家的妈祖遐去啊，去啊，甲人行去啊，甲人拜。毋过，我是想讲世界末日。毋是亲像一款的人就受伤，受第一的火，就是亲像一款的会晓甲基督的心同心的一款的人，主我也欲予伊得到伊的福气。而且我细汉的时阵所学的主就学的学，毋是亲像安尼。但是我感觉圣经的内面都无讲，无讲你有信耶稣，你有信我。则毋免入伫地狱，恁生活则会当得到天国，毋是？耶稣毋是安尼讲，就是讲恁有行，我有困难，你有帮助，我有碰着病，我有夹，我有甚物款的伫世界艰苦，恁有甲我担心，恁有甲我相担心。咱想讲耶稣基督要得传道哩，要袂少，大家招学生，叫学生去传道哩的时阵，学生都转来讲主啊，我得传道哩吼，有人用你的名呢，用耶稣的名赶鬼，用耶稣的名行一寡神迹好事，咱得爱来去甲取缔无，我来做警察来监控，伊袂使讲。耶稣的名，因为你都无讲，你都无告别，讲你是信耶稣。耶稣讲唔免担心，那是无反对我的，就是为我。咱家想看，到保罗的时阵，才讲要信耶稣基督，耶稣基督，才迄到后代才在讲耶稣基督是只有为了信的无。耶稣在传道理的时代，伊的道理不是安尼讲，伊的道理就是讲，恁若有行上帝的旨意，恁若有行我所，恁就是做我的学生，迄个听的概念，较早毋是听，总是对即摆起，咱伫要建造的世界是用听，啊用主的公义。
用主的怜悯，用甲主三甲行迄款的行动来建立新的世界。伫咧刷以前，我感觉讲爱真爱讲多一个故事。伫美国伫个故事的内底，有一个故事叫做《辛德勒拉》。啊，《辛德勒拉》是一个真歹名的查某囝，女主。啊，总是有一摆《辛德勒拉》得到真好的帮忙，就是一个魔术的魔术女，啊，甲伊变装，啊，互伊做一个亲像王女，亲像王女遐尼水，啊，用迄个胖琴吼，迄、那个金杯，甲伊创作一台车，互伊去见迄个王，甲王子，特别开迄个大个 party。啊，即、這个魔术女甲伊讲讲，你尽力，你去快乐去宴会，不要紧。十二点的空一个档的时阵哦，我这个模式拢变作无啊。啊，伊就去啊，差不多袂记哩讲伊家己是啥物典故个啦。啊，空一个时阵哦，啊，随时就走。啊，王子咧看伊，看伊袂着，敢若留一卡个。啊，王子对迄一开始就去找看倒一个女子会下一卡地。啊，实际咱也是歹命，甲讲伊是做人的迄、那个媳妇啊。啊，主人有迄、那个有两三个查某囝，都是拢偏爱咱查某囝。啊，这实际咱应该看。王子来到伊个镇的时阵，大家嘛拢去，伊下看下下伊去看下，拢无人去下。到最后，就先进来啦，讲伊嘛去试看，讲一个前面下伊个脚，王子就将伊带伊入去伫王宫个内底。我特别爱讲个就是讲，特别爱讲。迄、那个，咱伫团队里的时阵，唔通有一个夹。我特别爱实在爱讲的，就是马街。马街来到台湾，啊，伊决心讲伊要娶台湾的太太。咱知影马街来的时阵是1872，拢无一间学校。啊，夫妻俩呢，拢搬到厝内。啊，若无搬到厝内吼，啊，迄就是歹命查某囡仔。啊，迄个时阵，马街决心讲，因为伊伫要传道理吼，要传互查甫人无问题，要传互女子，连一个嘛传袂到。因为呐，女子伫台湾的社会拢关掉。啊，女子在关毋是安尼关出来，含脚都甲绑咧，啊，互伊袂当出去外口去外头。伫迄款个社会内面，马街决心讲，伊要娶一个台湾个太太。啊，当然条件一个就是讲无白脚个。啊，迄个时阵要来找一个迄个读大学个吼，无半个，嘛无半间大学，嘛无半间中学，啊嘛无半间。小学啊，外国去遐个传教者去物色到一位女子，啊，歹命女子，讲做人个媳妇啊，啊，媳妇啊，就是摇讲后来那大汉要做伊个媳妇，所以可惜，迄个后生煞死去，啊，这个查某囡仔个名叫做苍啊苍，咱个食迄个苍啊，啊，真有。即个气质，读白话字，啊，读圣经，拢伫伊在开个迄课个内面，拢第一名。所以传到才讲，即个女子真好。后来就甲伊讲，莫安那读经来，互伊去住英文个内底，毋知偌久，
后裔伯，啊后来就伫迄个淡水的迄、那个英国的领事馆里遐举行结婚典礼。我就爱伫遮参加，想的就是讲，即、這个马家，伊的心内已经有基督伫迄个内面，无迄个假。讲，我就一定爱是迄种的人，一定爱外国的教育，一定就爱有啥物，拢不要紧，只有伊个互相的记忆，行伫伊个顶面。啊，所以我咧讲，即、這个阿昌后来改名叫做聪明，张昌昌名聪明，就是做马介绍，啊，伊一世人。做真好个建议，本来也无留学，都是伫国外，是得讲伫台湾人个内面吼。当然，我去加拿大有人比伊较早，我毋知。都是只有一项，我大家知影就是讲，西亚罗山个女人个台湾人头一个，阁是女主，是即个张昌明。伫人无迄个死个迄个角。啊，是讲无迄个罪的感，啊，迄款的结婚，啊，迄款的社会，啊，是讲迄款的教会，上帝听，底下都有上帝听到。咱他都要请个圣师讲，咱发第三者，求圣师来帮助，啥个来祈祷？提拜上帝。感谢你的恩典，将道理传来给我。你传道理的时阵，你的听，你的恩典，啊，你的帮助，大声行。后来有你的传教士、传道者，就是教阮得到道理的时阵，你已经予济济人遵照你的旨意。来行，予这个地面上真多更加光明的所在，给你帮助阮这个社会，拢唔捌做主耶稣基督，拢无要趁主耶稣基督的钱，所以你要拣一挂有志气、有脑力、搁要骨气的遐人。来担当证书，叫你帮咱遐个政治家，予阮会当，予你个听，甲你个稳定，甲面相甲行，予阮即个国家得到因个领导，会当行你个旨意，予地面真侪亲像伫天，我那哩祈祷是袂卡。各家所祈祷的圣名，阿门。